最近呢，又收到了史丹利寄来的2款角膜机，一款有刷电机，型号 SVG400一款呢采用无刷电机，型号是 SVG700。说实话呢，这年头角膜机用有刷电机的已经是真的不多了。据说呢，有刷电机是为了满足追求性价比，但不是每天都要使用的朋友。不过呢，既然来了，我们就来看一下2款它们之间的差异。有刷款的砂轮直径是100毫米，无刷款的是125毫米。同时呢，对应的主轴直径也是略有不同的。重量上呢，有刷款裸机要比无刷款略重130克。那有刷款防护罩是常规的螺丝紧固，无刷款呢是快速调节的，更显示了一些档次啊。有刷款的开关是类似于电钻，但这样的并不安全，所以呢，在机身上部还有一个开关锁定滑动开关。无刷款呢是桨式开关，按压启动。比较有意思的是，它的尾部呢还有一个小锁定键，启动之后按下就可以长时间保持开机，那适合长时间打磨作业。关机呢只需要按压这个压板一次就可以了。有刷款的进风口是在电机的碳刷位置，没有明显的防尘设计，也没有滤网。而无刷款的进风口呢是在控制板的位置，迷宫式防尘设计。有刷款的手柄要比无刷款略细一点点，但是呢牺牲了机器的长度。这2台机器放一起呢，了解的人可能会立刻联想到德伟的2台机器，DCG412和DCG406，不能说一模一样，但也肯定是有借鉴的。恰好德伟的这2台机器呢，也是一个有刷，一个无刷。2台机器的辅助手柄虽然略有不同但是呢都有砂轮扳手隐藏在里边也算是个非常不错的设计不怕丢失了。但比较遗憾的是2款都没有包胶。辅助手柄的安装位置都有左、中、右3处，操作上会更加随心一些。官方标称的空载转速有刷款是9000转每分钟，居然比无刷款还高了1000转。但是呢，空载是空载我们实测才是真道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实测环节。